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位福建的大哥来维修一下这个德利品牌的一个充气泵啊，智能充气泵，12伏90瓦。据他说呢，这个充气泵用的年头比较长了，现在呢非常的不耐用，充满电呢用不了多久就会没有电，开机呢都是一个正常的啊，唯一的呢就是用不了多久就会没电。这个动力啊还是比较强劲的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充电情况。充电呢也是一个正常的，大家看这里，唯一的呢就是充电也快，使用也很快没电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帮它拆掉，给它进行一个扩容维修，加大它的一个容量，把它这个卡扣给它拆掉，卡扣给它拆下来啊。这个卡扣呢还是比较紧的，这样，然后再帮它把这边取下来。它这边有一个铜嘴啊，我们拆的时候呢要注意点，把这个塑料往上掰一点，它才能拿出来。这呢就是它整个的内部构造了。这边呢就是它的一个电芯，不耐用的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这个电池啊用了时间比较久了，不耐用导致的。这边呢就是它的电池，然后我们来帮它拆掉啊。它这个电池上方标的呢是11.1伏，这是12.6伏，然后电池容量是1500毫安，它这个容量是比较小的。后期呢我们要给它更换这个2500毫安的啊，让它更耐用，续航更持久。这边呢就是它的一个内部电池构造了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拿出这个 LG 单节容量2500毫安的电芯来帮它进行一个更换啊。它这个更换呢也是比较简单的，只要我们提前把这个电池这个引脚焊接好之后，帮它把它拆掉，然后再给它焊回去就可以了。整体呢难度不是很高，但是对于很多朋友来说呢，这个第一没有仪器，第二呢自己也不懂这一块，所以说呢自己轻易也不敢尝试，毕竟呢它是电池，它这个安全风险还是比较大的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来帮这几节电池进行一个连接。后期就是一个这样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操作的就是要来帮它把这边给它拆掉。这样呢，它这个电池我们就给它取下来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单节容量是1500毫安的，容量非常的小。你说这种机器它能用的很久吗？肯定是不行的。本来它这个电池容量就小，再加上呢用到一定年限，它容量会越来越小，所以说呢就会出现不耐用这种情况。你看它这个中间啊也没有做任何的这个什么绝缘，因为它是串联的，有时候这边一旦脱皮，它会导致短路。所以说呢，有时候我们维修不一定比它原装的还要差啊。我们维修的过程中呢，我们把中间都给它进行了一个隔离。虽然说这种不一定会100%出现这种情况，但是我们去预防一下，它总是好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帮它把这个绝缘纸再给它贴回。贴回以后呢，下面我们操作的就是来安装这个主板啊。这个主板设计的拆解安装比较麻烦，维修也不是很好操作。除非呢，我们把这些线再给它拆掉，拆掉呢就感觉比较更麻烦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直接这样去安装。
好了，这样呢，我们就给它连接完成，然后我们来充一下电。大家看这边正常闪烁，因为这个电量呢比较低啊，所以说呢它充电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既然它充电没问题呢，开机一般也是可以正常开机的啊。我们可以来临时的测试一下，大家看一下。这些调节都没有问题，关掉。这一边，这个设计的我们操作它非常的别扭。然后再把这边给它站回。后期呢就是一个这样的，下一步呢我们就是帮它套上热缩膜，把它热缩膜套起来，加热。好了，这样呢这个电池包我们就给它维修好了，最后呢再帮它进行一个归位。归位的时候要帮它把这个线给它整好。把电池放在这个线的底部，这样。最后呢，把它这边再填充一点这个泡沫棉，让它装起来。装的时候呢，也要注意它这边的这个出气孔啊。好了，这样呢我们就给它装好了，然后再帮它把这个螺丝扭起来。最后呢，就是帮它把这个再给它归位，这个来套起来。好了，然后开一下机，没有任何问题啊。再给它充一下电。大家看，充电也是正常的，因为它这个后期啊容量放得更大了，它这个充电时间也会更长。你像它这一个呢，充电就非常的快啊，毕竟它这个容量在这里，我们这个单支是2500的，将近比它这个提升1倍的这个容量。这个品牌的电芯呢，大家有没有认识的？这样呢，我们给它修好，再战一个几年，不比它原装的这个电池耐用嘛？这样呢，这个机器我们就修好了。大家如果平时有喜欢，打篮球啊或者等等，汽车上用的一些充气泵啊，如果出现这种不耐用，也可以自己给它进行一个维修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位大哥的支持与信任。行，今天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长期以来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